西亚高心灵文化，有意愿打造一座结合书院与农场的大自然大学堂，旨在推广优质的传统文化，实践半读半耕的生活方式，塑造一个可持续发展的生态社区，促进人与人、人与大自然和谐共存的典范。加入我们，支持大自然大学堂的建设，共同打造生生不息的生态模型，活出安安心心的和谐生活，后世福祉得以保障的未来。地理位置与环境，高心灵文化即将开展大自然大学堂项目，位于霹雳州士林河郊区一片5.88英亩的农业地，这里的水源截取自森林保护区高地的瀑布，这里有纯净的山水、清新的空气。虽然位于郊外，大自然大学堂有柏油路直达，普通汽车都可以轻易进入，更与原住民村庄相邻，可以体验他们尊重自然、简朴又乐天的生活方式。书院大自然大学堂书院的教育系列，来自于办学经验丰富的中国高心灵书院，提供了一系列完善的心灵成长课程。除此之外，许多经验丰富的中国老师也会来到这里受教，进行文化交流。书院将举办滚动式的优质传统文化课程、大自然的教育、净化心灵及各类有益身心的活动。课程活动均以公益性质收费，不为赚钱，只为服务、贡献社会。课堂里所教导的理论，可以在农场实际体验及实践，相辅相成。大自然大学堂农场将采用无农药、无化肥、无除草剂，保护土壤、维护生态环境的自然农耕，让村民可以享用健康的有机作物。更重要的，可以来到一定程度的自给自足。种子就是命脉，保存优良的种子就是维护健康的钥匙。建立种子库，把命运掌握在自己手上。这里的农场，大家可以亲手播种，见证作物生长，从中明白自然与生命的紧密相连，体会天人合一。大自然大学堂建筑，这里的地形略微倾斜，为了减少推土，所以课堂、食堂、宿舍都是高脚式的建筑，可居高俯视山中树林的全景。为了散热，建筑利用开放式的设计，采取自然通风、水流散热，屋顶植被运用独特的植物净化污水系统和太阳能发电技术，力求减少资源的消耗。大自然大学堂村民，这里可容纳120人的小社区。村民虽然来自不同的背景，在书院优质的文化熏陶下，大家有共同的理念和待人处事的方式，方向一致。在这里，每个人都能找到适合自己的角色，发挥自己的特长，共同创造一个和谐幸福的社区。在这里，我们像一家人一样，相互支持，共同进步。